近日，有网友在北京偶遇郭碧婷一家五口看动画艺术展，照片中郭碧婷穿着一件黑色拼接外套，戴着白色口罩，认真看着展览上的动画人物。网友看后纷纷留言夸赞郭碧婷的气质太好了。同时在展览入口处，有网友还看见了郭碧婷与向佐的女儿 Cora， 只见 Cora 被保姆抱着走在前方， Cora 穿着粉色格子裙，外搭粉色外套，鞋子也是粉色，一身粉嫩打扮超可爱。偶遇他们一家五口的网友称， Cora 皮肤白到发光，肤色随爷爷了。前段时间向他一家给 Cora 举办了生日宴，宾客曾晒现场照， Cora 眼睛像黑葡萄般漂亮，眼睛大大的，脸肉嘟嘟的，超可爱。最后祝愿 Cora 健康快乐成长，也希望郭碧婷一家生活幸福。